探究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退役少将厉正杰。一伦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以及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一伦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要带您来看哦，在西班牙发生一个不幸的事件哦，这是西班牙的高铁相撞哦，新增到40死。好，救难人员说，现在看起来还有更多人是困在车厢的下方。好，这是在18号发生了2列的高速火车相撞的事故哦。我们看到画面哦，这个根据官方19号公布的最新统计，死亡人数目前已经增加到40人。好，那安达鲁西亚自治区的政府主席哦，也特别说，部分的罹难者遗体在距离事故现场数百英尺外才被发现。好，救难人员很担心哦，可能有更多人是被困在车厢下方，尚不清楚有多少人失踪。那西班牙的交通部长啊，则是强调说，调查人员正在厘清是否是铁轨的某段断裂，而且铁道在去年5月才经过翻修，所以事故非常的诡异，而且出事的这个地点是在笔直的轨道上面，所以他询问了所有的军事官家，都为此感到相当的困惑。好，那稍后我们将军有带我们的相关图给大家再做更进一步的分析。好，但我们也看到了格陵兰这件事情哦，目前还是持续的在进行当中。好，因为这个事情的变化速度也非常快，但是不变的就是川普一心就只想要格陵兰。好，我们现在看到川普有致信给挪威的总理，好，讲到一个非常关键的词，大家记得吗？去年哦，这个其实川普一直说他很想得诺贝尔和平奖，但是最后并不是颁给他的。好，这件事情让他心里还是耿耿于怀。好，我们看到他就讲说啊，都是你们不颁奖给我的关系吼。所以啊，我们看到他说啊，我制止了8场战争也拿不到和平奖，那今后不再只考虑和平了哈，他说出了他心里的大白话。好，那他这个就是对没有获得和平奖的一个怨念嘛哈，所以他觉得不再只有纯粹有义务的想要和平，转而优先考虑的是对美国有益且适当的事情。好，但是如果他真的是他得了和平奖，我不认为他就会真的和平他还会有另外一套说法。好，当然川普就说这个丹麦无法保护该地，避免是中俄的威胁。为什么他们有所有权？只有几百年前船只登陆，但我们也登陆过现在北约该为美国做点事情，说世界不安全除非我们完全且彻底的控制格陵兰。好，那当然它引发的就是跨大西洋关系现在是空前紧张。好，我们看到了美国现在还做了一个行动就是他们公开招标公告，要计划投入2500万的美元，也就是新台币7.8亿。好，在格陵兰基地的机场跑道、照明、桥梁等相关的项目，改善基地的飞行运作。好，渴望在格陵兰增设更多的雷达，还有感测器。好，这当然认为时机比较敏感那当然是不是没有北约也没差呢？因为 Politico 外媒就爆料说欧洲核心圈早就在摸索后美国时代的运作方式。也就35个欧洲国家的国安顾问在数月前就成立了非官方通讯群组，及时来进行联系。那包含像是英国、德国、法国、意大利领袖跟欧盟执委会的主席都在这个群里头，所以只要川普出现了荒腔走板的行动，就会立刻开聊来进行协调。那这个是外媒所爆料的，说要对付川普不断的在发神经啦。好，那当然欧美现在的对抗是不是也让中国成为赢家我们先看到美国的媒体有特别讲说现在看起来北约已经是爆发一个严重的内讧川普扬言对北约8国要加征关税，直到买下格陵兰所以美国跟欧洲国家现在确实这个矛盾已经浮上了台面，会爆发新一轮的贸易战。好，北约的前发言人隆杰斯古则说这格陵兰关税终将会伤害美国世界的地位，而且会将华府盟友让给中俄。所以习近平跟普京现在真的是拿着爆米花在看好戏就是看这个电影一样的，像在娱乐片好，那格陵兰的争夺战演变成关税大战这个俄罗斯报说如果川普在格陵兰当中退让，
只会削弱共和党在选举中的地位。好，但是莫斯科也赞扬川普的行径哦，你看是俄罗斯可以从当前局势获得好处。那赢得了乌克兰战争，那跟川普政府又保持一个良好关系，有助于实现该目标。所以有分析觉得俄罗斯现在幸灾乐祸，因为整个欧洲啊都被川普搞懵了。好，那看到了这个川普跟欧洲闹翻啊，彭博也说啊，现在这个川普威胁要对欧盟祭出关税。那对于正在寻求扩大出口的中国来说啊，正是时候。那北京不仅获得一些喘息的空间，还可趁机加强跟欧洲之间的贸易哦，所以这算是渔翁得利。那也看到川普让全世界爱上中国，就是把所有的国家都推往中国。我们前几集也特别有讲到。好，那在川普第2任期的第1年，有越来越多人就认为说中国本已强大的影响力将会进一步的增强。那世界多国都拥有中国产电动车，安装中国制太阳能板，那使用 DeepSeek 软体，那孩子们也玩中国制的玩具。好，那当然这个部分是属于商品上面的，但是我们确实也看到，在这几天非常多的这个不管是加拿大还是一些欧洲国家，不管是已经到了中国这边，还是准备去确实现在的世界氛围已经开始在变化了。那当然川普一定觉得自己还是老大了，因为他用关税在治百病嘛。好，一样我们看到了这个包含西班牙格陵兰的部分，我们先问赖教授。西班牙的这个高铁的意外事故啊，这个其实震惊了全世界，因为高铁的速度这么快啊，如果一旦相撞，那这个死伤真的很惨重，确实就是已经发生了。所以第一时间他们要确定的是人为的还是非人为的啊。那有没有人是故意操作造成的这种2个列车相撞的这个情况？现在已经排除了，不是人为的操作。那接着他们在思考的就是说，会不会是恐怖分子在这个地方来去运作？那目前来讲，初步也排除了恐怖分子。第3个就是他们在要判断的是说，因为高铁很多地方都是远端遥控的那他们在判断的，也就是说，是不是人为在操作中，例如说有没有超速了看起来也没有。还有就是说有没有在转弯的过程中超速的过程中造成它脱轨，目前都没有，所以才会让所有的专家都觉得说这是一个非常诡异的一件事情，因为从来没有发生过这件事。但是有高铁的国家其实都要把它当成一个严肃的事情来看待。为什么？因为要把它当成一个重要的案例来研究，也就是今天会发生在西班牙，也会发生在任何一个有高铁的国家。我觉得大家都应该去把它当成一个重要的案例来做等一下厉将军可能会有更多的一个解释。我现在接着来谈一下有关于川普为什么对于挪威这次不颁发给他诺贝尔和平奖，他很耿耿于怀。这个最主要就是因为他认定了挪威的诺贝尔的和平奖是政治动作，不是真正的和平，它是为政治服务，它是为了政治的目的，它都不是真正的说谁主张和平者。例如说，这次给这个委内瑞拉的那个反对派的这个领袖颁给他诺贝尔和平奖，可是他是最极力主张美军要去攻打委内瑞拉的，那要外国人去攻打自己的母国，这个行为本身就是违反和平嘛？那怎么他会得到诺贝尔和平奖？所以他们就觉得你这个目的这很奇怪，一个拿到诺贝尔和平奖的人，却主张美国出兵去攻打这个委内瑞拉，那等于是去杀委内瑞拉人嘛？那他怎么会得到诺贝尔和平奖？第二个，对于川普来讲，更耿耿于怀在哪里？是奥巴马。奥巴马什么都没做，只是在竞选期间的时候，他说他如果当了总统，他要在减少阿富汗美军在阿富汗的撤军的军队要减少，要降低这个暴力的事件，这是他主张而已，但是还没有做。而主张的奥巴马却就这样子当选了总统以后，就拿到了这个诺贝尔和平奖，什么都没做，就送给他一个和平奖。奥巴马内心里面还良心不安然后还觉得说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要征兵然后结果呢，他就不敢去领这个奖，那就变成空袭，没有位置去领这个奖，找人去带领。结果没多久，和平奖带到手了，钱也放进口袋了以后，征兵阿富汗，
而且造成阿富汗跟美军死伤惨重，这个是有历史可考的。所以对川普来说的话，就觉得你诺贝尔你根本明明白白的就是政治目的嘛，你怎么在演这场猴戏？那你这个奥巴马你都给他了，你怎么不给我？我还摆平了8场战争呢？当然没有8场嘛，但是他把自己吹成8场，那怎么可以这样子？他不满意。另外，我觉得欧洲也在开玩笑。我请问，现在假设川普对于格陵兰，他开始去挖矿了，他开始去建设了，他开始派兵就进去了，然后你又如何？他已经开始正式的占领了格陵兰，已经开始在做所有的动作了，你又能如何？所以我觉得不要斗了，欧洲不要演戏了，演够了，真的停下来，好好的面对这个问题。不过听刚才教授讲了，这个川普很爱比较，但有比较就有伤害。苑教授怎么看？我觉得这个西班牙是整个欧洲地区高铁最发达的国家，而且在全世界来讲也是第2的，仅次于中国，但是这个差了10倍了，它有4000多公里。但是这次发生的事情的话呢，我觉得确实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警讯因为高铁的速度非常快，那么由此的话呢，我就要必须坦白讲看到这个死伤的人数到目前为止我看到的数字是。受伤的人数是120多人了那目前的确定，按照你们这边的消息讲是确定死亡40人了，这个数字的话，几乎可以让我觉得非常惊讶。我在欧洲住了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听说过有这么严重的事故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在调查当中的话，那确实要牵涉到很多因素。不过由此也可以说得出来，就是交通上的方便的话呢，确实是需要非常负责任的这个交通网路那么这个大家都了解，就全世界高铁最发达的国家就是中国那么也是。偶尔了，10多年前出现过一次，在温州那边也出现过高铁，高铁的结果就是非常可怕的。那么目前为止的话呢，整个案件以及死亡人数的统计正在调查当中我们也就不知道。但是我针对于这个川普这边的事情呢，稍微要特别强调一下。我觉得川普这边的做事情的话呢，他就是有3个方面是我们需要特别注意的。第一个的话，川普是有意的要捣乱。要破坏这个世界的秩序他是有意的，他有意识的。所以说，刚刚不管怎么讲，跟这个挪威要这个和平奖呢，其实这个原来委内瑞拉在今年2025年那个得到和平奖的叫马奇多的话呢，他自己已经把这个奖送给川普，川普还笑纳，有一张照片笑纳的。所以说，他其实基本上的话。对他来讲的话呢，他不觉得这个东西有什么了不起了。然后第2件事情的话呢，我觉得那个川普本身来讲，他自己说过就国际法对他来讲没有任何的实际的功用。大家要知道，国际法不是法国际法其实是一个哲学的理念是说强调这个世界的话呢是有和平有。公理有正义，有联合国宪章，所以集结构成的话呢，所有的人都想活在和平环境。但是川普本身来讲，他不要国际法的意思，他只要自己个人的道德，就是他不要世界和平。他认为美国现有的优势对他来讲的话，是一个非常好的杠杆，所以他可以利用这个优势。然后第3点的话呢，他就会觉得说，这个美国原来是应该世界独强的，那现在美国没有变成独强，而反而带领了其他所谓的这个发达国家里面都跟着美国一样富有，甚至更好的情况下，他觉得一定要把他们拉下来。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觉得川普讲了一句话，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因为他自己这边乱搞的时候呢，所以加拿大对于中国本身的态度出现了非常多的转变，甚至直接拿中国跟美国做比较。但是有人问到川普讲说，加拿大的 McCartney 在中国的话呢签署了非常多，那你什么感觉？他说很好就是他们有他们自己做的决定，我有我们的决定，这就是川普对的态度。所以一定要了解，川普是要搞乱世界的秩序的。好，将军怎么看？我先说明一下，这次西班牙高铁的车祸是怎么发生的事实上确实是非常可怕这我们看一下，这是车祸的一个这种示意图啦。其实这辆车是由南往北开出示这辆车，但是它后面这3节都脱轨了。那脱轨以后，就脱轨，它这个3节就甩到对向车道来，那变成对向的，刚好这时候对向车子又用高速冲过来，在这种状况下，这一节的对向的列车就撞到脱轨的车厢，后面的3节车厢撞上去。这时候双方的这2部列车的时速各多少呢？这有到时速到310公里这么高。
那如果说两部车子对撞的话，那可以说是几乎是说，是用时速600公里这个撞到一面墙上面，所以说造成的死伤一定很严重。到目前为止，虽然说是这个40多名的死亡，可是你看那个有些死亡的遗体都甩到几百英尺之外，甚至于现在来讲还有数百人100多人是失踪的，因为车厢可能很扭曲变形。在这种状况下还没有办法将人找出来所以目前来讲还有上百人失踪的，因为这列车上面光这列车上面总共有300多位的乘客，那我们以后面来讲少说100多个乘客，各位可以想想看，这种速度撞上去，事实上是非常难以承受。那他们讲说很诡异的有几点第一个来讲的话，这一段的路是平的，很平直的道路，所以平直道路来讲，你不太容易会脱轨。通常是在转弯的时候，如果说是车速离心力的关系才会造成脱轨嘛，但是它这个是平直的道路。那第二个，不管是轨道或者是列车，他们说才上个月甚至于列车是在上个礼拜才刚好维修检查过，所以合理来讲不应该有发生任何，因为你维修检查应该都很正常嘛。轨道也刚换过钢轨，那个轨道刚换新的，所以轨道应该也没问题。那车子也检查过那在这种状况下发生这么严重脱轨的事情，确实是非常遗憾那当然这种事情发生，我觉得对所有高铁这种快速的状况下，如果说万一发生事故，那伤亡都是非常严重的。那我们讲一下这个，我觉得川普来讲，在要格陵兰应该是要定的了我觉得，因为我们看到这个欧洲8国联军去守格陵兰，那这8国目前来讲的话，跟一团这个散沙一样。目前我们知道的，包括荷兰包括德国，大概这个2个国家的士兵都已经撤出来。因为当面对川普扬言说要10%的关税，我觉得欧洲国家马上就软下去，尤其是到6月1号，他扬言要关税提升到25%，我想说没有国家会愿意。除了这8个国家之外，我们看到意大利更是如此。意大利一开始就根本就没有参加这个联军行动，所以我认为，当欧洲看到他们这种表现我觉得川普要格陵兰应该是要定的。当然，他可以用各种方式。目前来讲，他虽然说不排除军事占领，但除了军事占领之外，他还有很多的手段譬如说是他可以让格陵兰先独立独立以后，那变成他的附属附庸国等等，用这种方式来获得格陵兰。但是我们要注意到一件事情，就算我觉得川普虽然说可以获得格陵兰，但是跟欧洲这些国家一个国家最重要是彼此之间同盟的彼此信任，因为信任才会同盟嘛。那如果说没有信任来讲的话，那这同盟就会破裂。所以我觉得川普讲这些话只会让这个整个北约甚至于说是大西洋两岸来讲彼此陷于分裂，然后陷于大家彼此不团结不合作，当然给中国跟俄罗斯会有很好的一个这种这个渔翁得利的一个机会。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其实美国总统川普自己这一年恐怕也不好熬，因为他内部也蛮乱的。我们就来看到他就职满1年，但是美国看起来是走下坡好，但是川普可能不这样认为啦。但我们就要来看看到底什么状况现在呢 ，ICE 的移民的抗议潮真的是全美持续延烧。好，现在有说长得像亚洲的非法移民。原来是美国的原住民，他被误抓结果失踪。有影片指说这个明尼阿波利斯附近有4名的印第安部落成员，因为他的外貌被误认为是亚洲裔的非法移民，而遭 ICE 拘捕。部落领袖只有救出1人，但是其他的3人仍在拘留当中。这对美国来说其实蛮大条而 ICE 他是不是真的没有受过训练所以大家要看到美国的原住民社会运动家艾斯非常火大。我们来听一下。So these are 5 Oglala Sioux tribal council members, and there was 4 tribal members who were picked up by ICE in a community called Little Earth right here in Minneapolis, St. Paul, and one of them has been released, but they couldn't locate the other 3. There's nobody more American than American Indians, but they were unable to find them here today.
我自己看完是觉得蛮夸张的。好，当然我们前几集也曾经讲过 ，ICE 啊，现在就像是川普的军队啊，所以很多的美国人其实蛮反 ICE 的尤其《纽约时报》也说啊，纽约市的民主社会主义团体集结了大约是4000名反对 ICE 者，组成了快速反应连，那计划要阻扰 ICE 将在纽约对非法移民展开的大规模打击行动。好，那 ICE 的枪击的这个暗杀案很多那多家的民调也显示很多人觉得都是不当使用武力。好，这是 CNN 的民调，有56%的受访民众不认同 ICE 探员开枪属于适度的武力。好，那只有26%的民众说开枪是属于正当使用武力。那有51%的受访者说这起事件反映了 ICE 行动其实广泛存有问题。好，那但是川普就是要这样的军队，能怎么办呢？好，我们就看到了，除了 ICE 移民之外，现在美国的经济也是苦哈哈。我们来看贸易战的真相揭露就有一份研究报告显示，说川普对进口商品加征的关税，它的成本几乎完全由美国的进口商、还有本土客户，甚至是最终的美国消费者来承担。好，那当然看到他们的物价就知道了嘛。好，那美国的农业部长也喊说大家免还肉青菜加鸡肉加玉米饼再加一样配菜。$3可以搞定一餐哇，讲得很大就像之前我们也有这个主计总处的这个讲说30块还是40块的蚵仔米刷嘛结果呢，这个华尔街日报的记者就去实测，就分别在波士顿跟纽奥良的市场来采购，超市来采购，就做出了这个所谓美国农业部长的$3的一餐，就发现分量根本吃不饱。好，所以当然大家就觉得说这讲的就是 nonsense 胡言乱语。好，那当然要降低生活成本才会让民众更有感但是只有16%的共和党人认为川普贡献很大。好，川普的经济施政表现并没有达到多数共和党人的预期，所以只有16%的共和党人认为川普降低了生活成本贡献很大，那远低于川普第一任期的经济表现，所以这确实也是一个危机好，那当然美国还有出现一个状况，就是盟友已经不站在同一条阵线了，大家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过我的独木桥，那这样会不会出现一些问题呢？我们看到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雷斯有特别讲说，美国已经将国际法边缘化那转而使用暴力。那美国的外交政策反映了他所说的法律的力量必须取代武力的法律的信念。好，那当然他认为美国现在更倾向的是使用武力，而不是国际法。那川普现在有一个和平理事会传说$10亿来换常任席次，结果他跟盟友那么不好，现在盟友谁要去加入嘛？好，我们看到他是邀请各国，我们支付了$10亿之后，哇，就可以取得他新成立的和平理事会的常任席次。好，但是看到法国跟加拿大对此反应相当的冷淡不知道这川普会不会又气噗噗了好，那川普政府回光返照，为私利搅乱全球，说美国推行霸权霸凌，到处横冲直撞，成为了破坏国际秩序、造成全球动荡的头号乱源，所以让西方所谓的普世价值沦为笑话。那美国的光环正在加速的熄灭，因此我们看到美国的知名历史学者他就觉得说，川普政府的行径表明的美国正在走向衰落。那纵观历史衰落的帝国一方面就会向海外来派兵，以军事干预能挽回流失的权利。好，所以加拿大总理卡尼就说中国比美国现在看起来更稳定且更可预测。好，那中国无意跟美国搞中美共治，看到中国大陆的外交官大使就特别讲，中国不希望跟美国对抗，但是也不打算跟美国进行任何形式的共同治理。中国追求的是有利于世界各国人民共同治理的事情，要做这个世界和平稳定发展的事情，要符合历史的事。好，所以我就说嘛，川普的2.0满了1年，感觉过了好几年因为他做的事情实在太可怕也太多了。我们先问赖教授。我觉得一个执法机关会不断的，而且敢于不断的过度执法因为目前来讲，美国的大部分的民调都认为说 ICE 他们是过度执法，而且有很多的影片、很多的证据也显示出
ICE 它是过度执法，而且是屡犯。那他为什么会一直屡犯，一直敢于过度执法？最主要就是因为他背后有支撑，有人罩。对，但是背后有人罩，不只是川普有人罩，因为过度执法是要经过司法调查，最后要经过司法审判。一般来说，美国的这个执法机构，他们的过度执法都会经由司法机构的保护，所以这个是有统计学的资料。也就是过度执法者，他们到最后在法院判决的时候，法院他会思考说啊，这个执法者是为了维持所谓的社会秩序跟稳定，所以对他们的过度执法，绝大部分都是轻判。你看，当时我是这个，就是我是黑人，就是我也是人的那个行为，后来的那一些执法者，过度执法者造成死亡的那些人，最后都是轻判，啊，绝大部分都是轻判。如果以一般人来说的话，这也就是因为美国的法界有一个不成文的习惯，对于执法者的过度执法、轻判的情形下，等于是法院纵容他们去做这件事，他们就肆无忌惮了。我举一个国外的例子，例如说美国大兵在日本跟在韩国，尤其在日本，他们为什么这么敢去侵犯这些女性？最主要就是因为他们的军法对于在日本发生的事情的美国大兵，绝大部分都轻判，而且甚至到最后都是以小罪不举的方式。但是如果他在欧洲要受当地国的法律审判，那就不一样了。欧洲的当地国的法律审判呢是比较很重的，所以你看美国大兵在欧洲那个去侵犯女生的案例很少，但是在亚洲层出不穷。这个就是因为司法保护的关系。好，那现在美国对于这些 ICE 执法者他们本身的司法保护，已经引起了纽约市民的自我救济了。那他的自力救济就形成了这个快速反应营。快速反应营的意思，也就是你 ICE 要到哪里执法，他们接到通报，就在附近的人组成人墙，直接跟他们对撞。这个其实是危险的。也就是说，这个执法者跟这个维护啊，这个会被 ICE 所攻击的这些人，他们彼此之间的这种对立，更有可能会引爆 ICE 的情绪上的失控。那因为这些人的训练并不好，情绪上的失控的可能性很高，然后再加上很多的民兵加入的情形下，这些民兵是军人，他不是警察，警察接受的训练是法律制止犯罪，军人接受的训练是干掉对方，那这个是完全不同的理念的训练，结果呢？结果可能爆发的悲剧或者冲突会更大，对于美国内部的社会秩序跟社会整个我觉得伤害会很巨大。另外有一点我不解的地方是在于说，当川普他跟盟友之间的关系，你看斯托滕伯格等他们都说，你这样做中俄就在笑。那其实他凸显的一件事，中国大陆为什么要笑？其实他凸显的一件事是什么？就是原来美国的盟友都是追随美国，主动的在搞中国大陆，在挑衅中国，在遏制中国的发展，所以他们等于是自己泄底了。我觉得这些人坦白说是很可恶的一群帝国主义者。郝渊教授怎么看？我必须要强调哈，这是有关于 ICE 的执法中有关过当的这种说法，大部分都发生在明尼苏达州，尤其是发生在 Minneapolis 的这个城市里头。我在那边做过一个暑假的研究，我对这个该州的情况非常了解。那个时候我就会觉得这个明尼苏达州它非常特殊，它里面对于这个所谓的自由进步、宽容多元的表现的这个态度，一般的老百姓都是非常普遍的认知哈。那个时候我邀请我去那边做研究的一个教授，还蛮有名的教授，他请我到一个非洲餐厅吃饭，然后那个老板是来自肯尼亚人所以说在这个里面的情况下来讲，我觉得会发生这种情况是一点不足为奇的。另外最重要的就是说，明尼苏达州还有这个北密西根州，他们有很多原住民的保留区这个原住民保留区大家要了解美国的原住民保留区的话呢，其实大部分都在开赌场的，所以你看到有赌场的标示的话，那就到了原住民的保留区。然后这个原住民的保留区的话呢，我觉得这个问题非常严重，因为 ICE 也足以证明他们基本上在抓人的过程当中，就是我们刚刚看到原住民说话，其实他们是一个种族主义者了，就是看你的脸长得不对，还有的时候腔调不对。所以说我看到很多笑话，有一个最好笑的笑话就是有一个美国黑人在开车的把护照贴在头上。
就说那你不用问了嘛，那你就直接看到我是美国公民嘛。所以说这个 ICE 里面的惩罚的话呢，是他在抓人的过程当中是一个都不漏掉。另外的话呢，我刚刚谈到了这个川普本身做的事情，我觉得最近的话呢，川普有2件事情合起来的确会使得美国变成了一个非常麻烦。第一件事情就是在这个明尼苏达的 ICE 这个开枪杀人的时候，那个杀的女孩叫 Renee Good 那个被杀的情况下，这个闹得非常大。然后川普的话火上加油，加派了1500个那个 National Guard， 然后直接到这个州来负责这里面事情。因为现在大家可以看到一幕，就是讲到在明尼苏达州的 Minneapolis 杀人的现象。那另外我觉得有一件事情就是那个川普的话呢，就要用以这个司法的方式来调查那个美国联准会的主席就鲍威尔的情况下，这是经济方面的，就是说川普本身无法无天到这种程度我们刚刚讲到，对于世界和平他一点兴趣都没有。但是对于这个自己美国国内的话呢，一个是社会的，一个是经济的，那所以导致于大家会觉得说这个政治上呢有问题。我始终都会觉得说，美国的民选制度里面选出来的人呢，在当时可能是最受欢迎的，可是他一旦的话呢做起事情来无法无天的一个结果，就是我们今天看到了美国。我觉得美国现在的情况下来讲，就是我自己这几天都针对这个事情跟很多同事们留学美国人在讨论这个事情的时候，他们都觉得很惊讶很无奈，然后最严重的是他们也很担心对，最重要是很多人很害怕在那边。将军怎么看？其实我觉得美国这个 ICE 很明显的就是他们极右派，换句话说，他们本来就是一个种族歧视的一个心态这白人至上一个种族心态。所以到现在我们看到这场暴动之所以发生，就是因为这个它不分这个，只要看到你的肤色有跟他们不一样或者是说你的长相不像是他们这个安格鲁萨克逊人，他就直觉认为你是非法移民，就算是你是正常移民，就算你正常持有美国护照，他还是一样教你要做逮捕。譬如说我们这次看到那几位印第安人，由于他们的肤色跟这个美国人不一样嘛，长相不太一样，虽然说他们是原来最土生土长的这个美洲的原住民，但是一样被当作这个非法移民来逮捕。那这种结果，现在目前我们看到的是，美国已经产生了暴动除了这个暴动，原来他还只是用国民兵去镇压，但是最近他改用，他最近最新的讯息他用阿拉斯加州的第11空降师，总共准备了1500个这种现役的官兵去准备要镇压到明州去做镇压。为什么要从阿拉斯加调这个1500位的这种空降2个空降营的士兵过去镇压？我觉得有几个理由。第一个，这个国民兵来讲的话，或许是当地的老百姓他可能跟当地的民众比较有感情，所以说他觉得说我用国民兵，你们可能会同情当地的人民、当地的老百姓，可能没有很严格的执法。那我用从阿拉斯加远从那边调回来的军队，那当然镇压的手段会更强狠、更用力。第二个，为什么要用空降师呢？因为空降师本来就是机动作战，随时可以这个待命空投空降作战，所以他随身不管是武器或者是粮食或什么，他随时都 stand by， 所以随时都可以调用。现在来讲，我们很讶异如果说你还用国民兵，或许你还说得过去。当你用正规军，而且是11空降师的话，那确实是让人这个匪夷所思。因为一个军队来讲，应该是对付敌人的嘛，那怎么会用军队来对付自己的国民呢？这确实是让人家匪夷所思。另外，我们看到美国现在在川普治理下，网络上已经有一些这个网友戏称川普为川宝，认为他将来就是把自己美国搞乱掉的，就是川普自己本身。那除了说对外我们刚刚前面有讨论，不管是他要豪夺格陵兰，或者是对欧洲国家课以关税，甚至对加拿大课征关税，现在第一个这个举起这个正义大旗的就是加拿大卡尼嘛，总理卡尼，他现在已经投靠到中国了。那我觉得欧洲其他国家是不是也认清楚这种本质？因为你美国不可靠，你川普来讲不可预测，那我宁可跟一个可以预测的国家，跟一个预测的大国来做交往，对我来讲还比较可信任。另外，我们在讲到他的美国自己搞这个关税，搞到最后就是伤到自己老百姓嘛。你现在异想天开，怎么会农业部长去测试3块钱美金的一份餐点呢？那代表是说，是不是真的是有很多的老百姓，美国老百姓吃不饱饭，他只有3块钱的这种额度可以去吃一餐。那农业部长很明显在说谎嘛，你这个3块钱你怎么喂得饱老百姓呢？反而更凸显你美国现在这个贫富不均的一个情形。我觉得是蛮夸张，因为3块钱其实连台湾都吃不到一餐。现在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好，观众朋友们还是要来关心的是日本的首相高市早苗，因为他做出一个重大的决定，而且被认为是政治豪赌。我们来看到啊，他现在啊是说中日关系立场不变，不预判选举结果的影响啊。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啊，他将在23号解散众议院，然后2月8号要来投开票。那对于选举结果会不会影响到中日关系？那高市他说啊，中日关系是推动战略互惠稳定，立场不变。好，但是他也特别讲说，解散的理由还是跟中国有关。他说，因为啊，中国军队在台湾周边举行演习，而且试图要以经济来胁迫施压他国屈服，接受其主张。若没有国民的支持，他说我无法展开强而有力的外交安保政策。好，这是他的说法。好，当然也跟之前他涉及到了台湾有事的言论，自然是有关系。好，我们来听听高市早苗怎么说。国民の皆様の支持なくして力強い外交、安全保障を展開していくこともできません。国際情勢はさらに厳しさを増しています。中国軍が台湾周辺で軍事演習を行いました。世界が依存し、民生用にも広く用いられるサプライチェーン上流の物資を管理下に置くことで、自国の主張に他国を屈服させようとする経済的威圧の動きも見られます。好，刚才大家有听到吗？他也是有提到台湾这个比较敏感关键的字眼呢。当然也有人认为他又哪壶不开提哪壶呢？好，那我们也看到高市早苗展现了破釜沉舟的决心直言就是要以首相职位作为赌注。那强调这场选战的主轴就是由国民来决定是否将国家经营的重任托付给他。好，不过啊，日本现在啊40年期的国债收益率啊，我们看到啊，今天上涨了5.5%到这个4%，好，创下了自2007年发行以来的最高水平。好，这也是该国30余年来首度有国债收益率达到的这一个水平。好，一轮再更正一下是0.55个百分点到4%。好，那当然也看到选民对生活成本的不满，也导致了自民党在过去2次全国大选当中受挫的主要因素。好，那目前日本对于大多数食品跟非酒精饮料征收了8%的消费税。那自民党的干事长铃木俊一回避这个议题。好，所以日本现在还是属于一个算是比较危机的状态，所以也有人担心会不会形成一个政治空转。我们来看到非营利组织说夜间无家可归的孩童皆有，都在等待政府提出支援对策。经济困顿的人们坦言所以希望政府尽早改善民生问题。那也有男性中年30岁的男性，年轻男性啦说首相不是才刚上任吗？怎么这么快就解散了众议院，让人感到疑惑。他说他想投给真正为国家提出政见的人。好，那高市现在也要拉自己美国的盟友3月20号有说可能会访美来会见川普。好，那表态联合盟国来反制中国的经济胁迫。那当然就是要商讨对中政策。那高市早苗也特别讲，会联合志同道合的国家，要求中国停止强化对稀土等重要物资的出口管制。好，那日本的外务大臣茂木敏充也是有到印度跟印度的外长有进行会谈。那当然也是希望改善稀土跟关键矿物的一些供应链韧性。那路透则是报道说，日本对美国的5500亿美元投资已经列为首批的计划，那还包含的是软银建资料中心。那不止台湾，美国对日本的军售交付也是同样迟缓延宕所以目前看起来，美国对每个国家的军售都是有问题的，但谁敢讲呢？也是被美国掐住脖子。好，我们看到了高市早苗赌上了自己的政治的生命，看起来是这样，但是有可能他会全胜吗？我们问赖教授。高市早苗他其实是经过精算的他并不是完全的赌注。为什么？因为他精算以后，他认为他的胜率很高，所以他才敢做这样的一个动作。但是他还是给自己预留一个这个后路为什么这么说时事通讯社的一个最新的民调这1月9号、10号所做的民调，高市早苗他跟他的内阁的支持度高达60%以上61%，然后另外一家的民调是到78.1%，这么的高
所以他在他的个人跟他的内阁的支持度这么高，而且这是很新的一个民调。另外一个更新的民调是9号到12号所做的民调，自民党目前获得的支持度24%左右，而最大的在野党就是立宪民主党，它只获得6点多，所以等于是遥遥领先的这样的意思。但是有一个没有注意到的地方是在于，有55%左右的选民不表态。那换言之，也就是说，表态的就4点多，一半以上的选民不表态，那这个就产生了变数。可是有这么一点变数，但是自民党还是遥遥领先啊。所以不表态的人，不表示他就一定不会给自民党，也不表示他都会给自民党，也很有可能他是按照你所看到的那个比例中在分布，谁也不知道。这个就是我们每次在做民调的时候，不表态的，我们后来就不考虑了就我们只考虑表态的这样的一个情形。所以对高市早苗来说的话，他目前的情况自民党也好，还有他个人的民调支持度都很高。他还有一个秘密的民调，这是后来被揭露出来的。他从去年开始搞出台湾有事就日本有事的时候开始，他就发现他越反中，他的民调支持度越高，所以他就变本加厉了。他不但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他不但不收回，他不但增加国防预算，他不但叫小泉进次郎跑去宫古岛，跑去与那国岛，跑去这个石垣岛加强防卫预算，然后再增设这些以外，还跟美国再增加更多的预算，然后又跟菲律宾签订协定，又把澳大利亚跟纽西兰拉进来，后来又跑去跟美国赫克塞斯在那边做伏地挺身等等，他做了一系列的动作，然后再把国防预算要增加到史无前例的多，然后还要修订他的无核三原则，也就是他要发展核武等等。他越搞的时候，他的民调支持度越来越高。您知道他内部里面所做的民调是释放出来的，也就是自民党自己一个党可以拿到260席，233就超过半数了。是，他拿到260席，正负再加30席，等于是最高可以到290席。这是他们内部自民党的民调，所以高市早苗他认为他一个党就可以赢得这个选举，但是问题是在于民调还是参考而已，永远有变数。实质上老百姓在投票下去的时候，那个结果才会是真正的情况。民调可以考虑，民调可以参考，但是不能够完全尽信。郝渊教授怎么看？高市早苗所做的事情，基本上的话呢，符合我平常一贯的认知。政治，尤其是民主选举政治，是讲感性的，而不是讲理性的。我觉得高市早苗的话呢，他有3个方向呢，是他自己的在计算的过程当中，他有他的逻辑，但是实际上他极有可能会日本带来一个非常大的麻烦。首先，第一个的话呢，他临时宣布解散众院，主要的目的就是借助的他自己的民意的调查的高，他认为说有这个方式的话，因为原来他自己的话呢，勉强跟这个维新会合作的话呢，才过半，因为自民党的声望不好。所以他认为他自己的民意上调查非常好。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他为了要增加他的选票呢，他这个不惜赌上，又把台湾讲的事情讲进去。我跟你讲我刚刚一听到这个事情，我就想完了，因为从11月7号到现在，这个高市早苗没有看得懂大陆现在的话，从2026年开始一直搞下去，大陆现在是吃了秤砣铁了心，要跟日本的话呢，不管是禁止出口或是禁止进口，都会搞到底。除了稀土以外，可能还有抗生素会接下来的问题。然后第3个的话呢，高市早苗在做一个赌注，他这个赌注就是说，一旦他有可能获得大胜的时候，他要修法，他要朝向就是大陆所谓的军国主义的方向的发展。而高市早苗自己本身的话呢，就是说要让日本变成正常国家。可是日本变成正常国家的时候呢，他不单单是对于中国原来的这个对俄罗斯原来的这种新仇旧恨
中国的星头丢恨，对东南亚国家，然后他自己的话呢，劣迹斑斑。按照这个历史上来讲的话呢，他要面对非常多的压力。可是高市早苗现在基本上所处理的这个日本的这个政务上来讲，他自己完全没有想那么多，而他最主要是要借这个机会的话来好好赌一把。所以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要看看日本人做的选择了，因为日本现在基本上就变成2选1啊，一个就是野田佳彦，另外一个就是高市早苗，他们的立场不一样，但是的话呢，他们选择的结果就要说明日本本身在这个政治上的发展会影响它的经济，甚至影响它的社会。而且你刚刚提到了日本的日债的问题的殖利率的升高，这个对日本是非常不好的，因为日本的债务的话是 GDP 的235%啊，只要升高一点，你讲说是那个0.55%的时候的那个比。对啊，0.55的话呢，那就已经不得了了。因为日本的话呢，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大国的情况下来讲，它的债务已经高成这个样子，所以日本的话呢，殖利率是说的非常准的，就是对于日本本身的经济的发展所抱持的一个看法，基本上是比较悲观的，所以殖利率才会这么高。那另外的话呢，还有一点要强调，就是说是日本本身。就是说我刚刚一开始强调的一个重点，就是所有人不能够对中国软弱，一定要强悍的。就是说小泉进次郎也好，高市早苗也好，他们这个右翼的话呢，麻生太郎也好，他们不会停下来的啊。基本上的话呢，任何人对中国表达软弱，就完全不符合日本的选民的期待，所以这个事情解不开的，这是一个麻烦的地方。好，将军怎么看？我认为高市这时候解散国会有几个目的。第一个，他当然想要自己自民党单独过半哦，他这样可以掌握到国会，因为他现在跟这个维新会组成一个这个联合内阁嘛。那在这种状况之下，他极可能会因此这个被绑架哈。因为维新会现在提了很多条件，譬如说是要减低众议院的人数、议员等等来讲的话，对他来讲，他当然是不可以接受啊。这是第一个目标，他希望自己能够单独过半。那第二个，我认为说是他的主要一个诉求是。这个希望自己将来如果说是单独过半之后，借着他现在的高人气，他可以修改宪法，这很重要。因为日本修改宪法有几个条件，第一个是参议院跟众议院都要过2/3，这是第一个条件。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必须之后再来是全民满18岁的公民实施公投，那公投要过半哈。所以我觉得高市早苗从这次的这种解散国会重新改选，他这个企图应该是很明显哈。那第三个目的，他当然希望他的执政能够更具合法化，因为这次他当选首相并不是由这个全民选举出来的，他是经过这个他们自己自民党里面这个众议院的议员投票结果产生的。那如果这次他能够自己自民党在这次的重新改选之中能够单独过半，我相信他自认为自己对他以后的执政会更加具有这个合法性。当然，大家都认为说是他这次这个选举胜利的几率是蛮高的，我也这样认为。但是不要忘了这个国会选举，毕竟来讲不是一个内阁你的声望高低，不是你个人声望高低，有时候这参选的议员他个人的因素也影响很大。目前自民党整个形象是不好的。如果按照我们刚刚看到是这个高市他的内阁支持率可以到达78%这么高，可是你要知道自民党他的内阁自民党的支持率却只有30%几，所以你说是不是一场豪赌？我还认为真的就是一场豪赌。万一你的选举没有如预期的这种自民党单独过半，自己可以单独组阁，我觉得对你俩就可能是一个很惨痛的一个付出。尤其是现在你因为要解散国会，所以2026年你们自己国家预算这时候没办法通过，这时候没办法审查预算。那现在这种状况之下，日本自己本身的经济又刚好面临这个青黄不接的时候，那对老百姓来讲，如果这个不确定性会更高了。如果这时候这个国家预算没办法通过，那拖到过完年之后，那等到内阁再组成再通过这个预算，对老百姓影响是很大。当然，我觉得你高市早苗你极右派，你想要修改宪法，恢复军国主义，可是你要注意到，中国大陆这方面是非常的在意的。